我旁边看人。然后第一张我就有点拿了两个。哦，还可以。然后刚才呢，又多那个蒙古他们这边直接挖过来。从右边过来，应该是从右边左转会，然后过头。可以七合成，它转掉了。好，先把这边铺平，他等一下下来就比较不会那么恐怖，继续拖。他应该有合法就有机会。我转掉吧。嗯，他现在是等小兵。十八号，先把他们停一下。卡住了。嗯。看见了吗？在这里。然后假让站起来就好了。对，出来，出来，出来。索尼值。20T 啊，索尼值。然后我们把那个后面那只港版的。八号上面有没有把它夹起来？把别的看看。嗯、打维维。维维应该是有机会的。就扣子打维维拿。出来。这是港版的了，要先打。那这边有一只，这个我好像还拿得到，我直接把它挖掉。太夸张了，直接流到上面去。哇，今天的运气真的是倍棒，太夸张了。今天的运气有点神好啊。等一下，啊，我、哦，
抓力超强，可以用拖的。机车哦，好机车的。好，继续看别的。那我们就继续来挑战这个小台啊！既然你们想要小物，那我抽抽看，看能不能给你们抽奖。那加这只水龙吧，水龙过来了，那加它吧。呀？没机会了，那就加正门吧。哎呦哎呦，挂那边了。快点拖出来。他有点太贴太贴边边角角了。好。快吃它的防御就是这样子。对啊，打背了，先等一下，好，来吧。看大家好像有人在反应说要抽小夹，抽小东西啊！我再把前面那只紫色的夹看看，啊，如果有出来的话，我就一次抽两只吧。小心不要落在左边了。过脖子应该是有机会的。继续过脖子。因为这个已经到最左边了，所以也没有办法伸进去了。好了，手出来了。好了，大家想要的小屋有着落啦。下个礼拜应该是预计可以抽这两只了。那我们继续往下逛吧。刚刚有人这样子，我们来拖拖看看有没有办法抽出来。这里。哎呦！就出了。好多刚有人播到充分了，没钱了吧？可是这个小的蛮多，因为这捡到一个，对，好了，走吧。出来出来了，甩出来，够重。捏底，捏底出比较好。那我们来试试看那个北母。观众说想要一套，我还差一套，就差一只就买了。看吧，看能不能把它抓到那只。猫母。猫母好像上次抓到了，不确定。那你们要跟我回家？把包屁股看看吧，看看会不会没事到头。没包到，八百。哎，还是有啊。但是要先把这些
稍微拿下。不晓得这一台能不能吸油，试试看，有点难吸。不行，被拉回去。对，因为它的那个口比较大，我们包屁股吧。坏了。来了，这种推的吧？柠檬 ，OK。柠檬换。它有再生糖度。啊，是啊。嗯，它刚自己冲刷。哎，机会哦。我拿标签呢。水刷出来。我觉得好像有些掏出来。哎呀，旁边就明明就蛮有机会的。出来，擦，出来。想太多了。反正洗脚好比较顺。把皮啊，然后垫起来。对啊，喝凉的。用鲜的。哎，就夹手就好了。这个应该会有人要哦。好，走。装逼眼镜。它有色的，就在旁边那几只而已，其他都可以。好难哦，前后的嘞。我靠！天哪！对呀、啊，它这泡管短了、啊。对，你只捏到塑胶袋，你包到就是出来一个。